管派是张艺兴。稍微可以往外面看一看，这里差不多可以靠近这个边边。对，可以。把外套可以就是一半，就是一半是这样，一半，对，可以吗？可以，稍微再往下弄一点点，这个稍微再往下一点点，可以。在你面前有点紧，别踩他们吧，你觉得？不踩。怎么扶住？就是这么做，还趴下去？可以。Oh baby， 原来我早已经失去你，可是我都还不。你的头有可能是这样子的，然后就是它这里有个花纹嘛，就是你的头躺在这里，手稍微可以再往后移一点。对，哇，难度好高的感觉。从来没有拍照拍这么听话过。好累的感觉。没有，哥哥的兴趣还好，一般是做音乐嘛。跳舞也很厉害呀，感觉。对，跳舞。忘记了。你想学跳舞吗？我教你跳舞。哦。哎，好看哎。哎，谢谢。然后这个我想照你的眼睛。哦，眼睛有点刺眼吗？还行，你先照吧。橘子，你什么星座啊？狮子座。哎，那你是我最好的朋友啊。先不要我拍照。唱歌跳舞。对。那你爸爸妈妈还是比较潮流的感觉，就唱歌跳舞。嗯。不是，你没有天赋，所以我不让你学。啊。我被说了。来吧。来。害怕请牵着我的手。我们要向前走。辛苦啦，拜拜。花絮来了。Hello。生日快乐。谢谢。听说你拍照很厉害。谢谢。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看演唱会，是的，第一次。希望我的演唱会不让你失望了。那不会的，肯定。因为我听过你唱的歌，我蛮喜欢的。真的啊，拜拜，就走了。我们对，吃个我的蛋糕吧，今天过生日。生日快乐，谢谢。你也要吃蛋糕哦。吃了呀。哦，吃了。我帮你拿着机器，你来吃一口，看看好不好吃，好吧？这是哦，小心啊，小心我的相机。好了，我帮你拿着机器，你好好吃。稍等。你尝一尝，这个味道怎么样？好吃啊。你也尝一尝。谢谢，生日快乐，谢谢。